盘盘空空长不动的轻轻点点迎接我威风凛凛点兄弟谁说我不能来挂帅谁说我不能去东干自古道忠臣不惜命为国家拼外患数钱豪情数钱豪情刘元帅登台领奖好好好好前迎有后迎有左迎有右迎有前迎不到前迎不到啊好个前迎本帅点兵竟敢吃武这算什么杜将军在传本帅将领催打出来不能看来他是不服我呀、啊、大胆前行见了本帅为何不跪我上跪天子下跪义父岂能跪你岂能跪你岂能杜将军在按他跪下是先行啊本帅点兵为何吃武啊哼唐城我秦世忠就是吃武你能把我这阁老的椅子怎么样本帅要以军法处置啊来呀拉下去重打四十军官啊一个小小的文官你耍的什么威风拉下去打啊未曾出兵你就重大现行你哎身为监军当之军纪严明才能打胜仗这个道理你不明白吗这老夫只不过是为他求个人情元帅高抬贵手吧嘿嘿人情不准打一我就不相信什么时候了三十三十、啊、四十哎呀四十三压上来好请元帅严刑再犯军纪定斩不容本帅命你催押粮草封山开路即可启程众三军有听本帅传令Thank you.
僵尸才来写天，小我后野心勃勃，凶残成性，连年来烧杀抢掠，东海的末年有多少僵尸为国殉命，有多少黎民遭受欺凌，荆州河山支离破碎，东海沿岸倭寇横行，因此上芝麻小官要挂帅，立下了军令状，要动人根，五朝门外千上天，消灭倭寇定成功，虽说书生我有用，精通报国相平人，六朝才略我也懂，派兵布阵我也懂，军容要齐整，军纪要严明，军令必参重，军规不讲情，将帅无能岂能攻，一直对外要清正，凡事当以国事重，不能因私而害公，为天罪最凶有吗，不过一条毛毛虫，伤人杀敌要有用，莫要后退当逃兵，谁敢不听抗军令，军法处置稳当紧，浩浩荡荡兵马出动，灭倭寇扬国威。将军大人，本
本帅有请让三军休整三日，再攻打五口，恁看可好啊？哼，休整三日，恐怕要失去了斗志，磨灭了士气，还是一鼓作气，立刻攻城。三军疲惫，怎可作战呢？唯有养精蓄锐，才能大获全胜啊！既然如此，还请老夫商议的什么？哎，战前统一思想嘛。请老元帅到。哦，有请。麦序兄长，你的伤势怎么样了？不凡，兄长何人挂帅？你我的仇人谭成安。哎，老元帅可好啊？哎呦，杜将军，杜将军，哎呦，老元帅息怒，老元帅息怒啊！哼，你听我跟你说呀，杀了再说，杀了我就说不成了。哎，老元帅，请坐，请坐，请坐，来来来。常元帅，切莫要。龙王相识是相比难难，相比难并不知是非曲直。
恁的儿本是个纨绔子弟，张春是西北姓，一贯个姓，来自林家子，强婚林家女。恁的儿本家丁，无子而死，恁夫人。前路林府东沙鸡，俺名旅张高明主持正义，老元帅想一想捋一捋，恁杀我芝麻官去不去？魔鬼早晚要后悔，人正脏正带气配，堂成做事心不愧。老人帅，唐大人一没办错案，二没杀错人，是您冤枉他了。我的儿子被李秀英杀死，他却放了杀人凶手，怎说我冤枉他了？老人帅有所不知，当年末将奉了定国公徐老千岁之命来到清源县，正好路遇女子程喜牛抢亲，是俺报答不平，救下林家妇女，你儿不肯罢休，带领家丁与俺打斗，家奴称呼手持短剑朝俺刺来，是俺快速躲闪，你儿在俺身后却被刺中身亡。我的儿啊，回去都是京师在为唐城开脱，做的都是伪证啊！老元帅，都是清对天发誓，若做伪证，让俺搜藏臣之地。暂且信你一回，唐城，我再来问你，我儿惨遭误杀。可是你为什么又去斩了我的夫人？啊，妹妹呀、啊啊！你儿一死，你家夫人怀恨在心，听信程虎说言，怒气冲冲去找林幽安兴师问罪。他手持棒槌打死了林幽安，何人作证？你父秋香、程虎都是证人。真。哎，老元帅别急，我有这个东西可以作证啊。啊，老元帅你好好看看吧。特意跪县曾厚礼，望你审案要仔细，官司若能成我意，保你官职升三级。
金毛狮子银毛圈，吃尽元宝一本对证。哎，老元帅，这可是当初你家夫人给我送的礼单呐、啊！竟有此事！哎，老元帅，你家夫人若是没有任命俺，怎会给下官送来厚礼行贿呢？分明是你扮冤索贿！哎，既然是说我扮冤索贿，那就该把他放了，怎敢又把他斩了呢？夫人被斩，实有冤屈。打死人命，怎说冤屈？哼！老夫为国出生入死，立下多少战绩家传，不过失手打死一个小小百姓，你就开刀问斩，分明是与俺程家作对，与俺程氏日道。哎，老元帅，别着急，消消气儿。心窝里的话，我给你说两句儿啊。公是公，过是过，一码归一码，谁犯罪谁伏法，这一点都不能差。不是我跟人过不去呀、啊，而是能给王法过不去。倘若我们就是平民百姓，林永安无端端被权贵严学教一棒打死，我们想不想伸冤报仇？他说严学教不被问斩，我们的灵魂可安自古道，王子犯法与庶民同罪，为官者就该敬畏法律，不去权贵秉公办案，廉洁奉公，保护好百姓啊！老元帅，你镇守边关，说实在，浴血奋战，不是为了保卫国家、护好百姓吗？难道你一世英明、百姓敬仰，就要毁于一旦吗？这，你说说，我说的是不是这个理儿啊？这。军情紧，咱两个怎能够闹纷纷？芝麻花与程家并无仇恨，只不过是依法办案斩了有罪人。老元帅为国立下赫赫功勋，普天下谁不知恁是大功臣，家门不幸不再乱。灭我口，咱还要忘却恩怨，协力同心。
帅真是深明大义，高风亮节呀！诚实的。你怎能这样说呀？我该怎么说你？我该怎么说你？嘿，策划道主呢？什么道主？分明是一介草寇，赶了出去。慢，桃花不是草寇，而是一位侠女，多亏她打退倭寇，将我救下，是我劝她前来联合援军，攻灭倭寇。哦，快快有请，快快有请，有请。元帅，桃花，快快拜见堂城大元帅。见过元帅。哎，罢了罢了罢了，你就是桃花岛岛主桃花吗？正是桃花。怎么，你就是闻名遐迩的芝麻官唐城唐元帅吗？哎，没啥命，没啥命啊！哼，桃花，快去见过监军严阁老。原来是蔡千金，拿下二六。哼，我的你，哎呦哎呦，大不才，大不才呀！哎呀，你看看，我的，哎呦啊，哎呦，大不才，大不才呀！姑娘，杀不得，杀不得呀，杀不得呀！我要为我父报仇，为我全家消恨。这都是圣上的旨意，你家才被门门抄斩，与老夫无关呐！大敌当前，不能内乱，万万不可动手啊！是啊，不可动手啊！你个奸贼！
块啊，万万不可动手啊！大敌当前，当以国事为重，破敌之后，我定上书万岁，为你家平反昭雪。奸臣当道，君王昏庸，桃花心冷如冰，何况仅凭你一己之力，怎能为我家平反昭雪？老夫愿为你包奏，我甘愿立下此据，如若办不到，让我死在你的前方剑下。元帅不杀奸贼，仇恨怎消？桃花儿啊！你的心情我知晓，我知晓，满腔的仇恨来火烧，你的偏见我知道，忠于国家，女也好，大敌当前，什么的最重要？一直对外为国效劳，倘若是因私仇争斗胡闹，桃花啊，东阳的太阳旗可是那九州飘，你会失去桃花刀，你会失去命纹条，忘不了血泪跑，天爱如坐牢，连和杀的是真刀，顾全大局死太高。桃花啊，心内乱凭我口，婆子没杀，一直对外倭寇消灭。唐元帅说的对呀，兄长你可要三思呀。哼，
老夫来了。儿啊，有禅为父侯长歇息。是。千军大人，千军大人。老元帅，杜将军，桃花，咱们商议商议，如何用兵才能大获全胜？元帅，请，请。小姐，我的大美人儿，你可知那明朝元军挂帅何人？他是何人？是一个从未领过兵、打过仗的唐城。唐城，看来大明朝真的是没有人了。大将军，千万不要轻敌呀！哼，非是我知府轻敌，那明朝援军虽有十万之众，但缺少精兵强将，不是我大东洋军的对手。两军开战，敌军定然不堪一击。可是桃花刀一战，我们怎么败给那些女贼了？那是我们的嘴柄不足，我真怕他们联合起来前后夹击攻打我们呀。你是说那唐城率援军正面攻城，那桃花刀女贼乘船渡海从背后杀入，来个内外夹击？我担心的就是这个。这可对我们大大的不利呀！大将军，小野军来了。哦，换他来见。嗨，小野见过大将军。小野军，终于见到你了，坐。小野军，你从哪里来？明朝东征军营。哦，这就好了，这就好了。你任何职？东征军先行。哎，要是你当上了元帅，我们就可联手反攻北京。如果不是徐延昭弹劾，我的义父严嵩就把我推上东征大元帅的宝座了。小野军，当年我从东营送你到东海城，让你扮作渔民，改名为秦世忠，就是想让你混入大明官场，为咱大东洋效忠。你果然没辜负我的培养，
还拜在严嵩的门下，虽然没当上元帅，担任先行也是同样有卓君军事行动啊。大将军，我就是来给您送密信的。什么密信？严嵩写给您的密信啊。权倾朝野的严嵩为什么要给我写信呢？他想助你大败元军。嗯，竟会有这样的好事？千真万确，大将军，请看。呀西，鬼天大将军大命受俘，严嵩拜上，隐匿唐城，有深仇大恨，故而愿助您一臂之力，以解鬼军的危机。他不过是想借你之手除掉政敌。嘿，元军行军千里，疲惫不堪，望您尽快供应，打败元俄军。我们正好可以出兵啊。嘿，唐腾传令，休整3日之后，联合桃花岛女兵前后进攻，夺回东海城，剿灭恁东阳的兵。我们要完了。嗯，中国有句古话，先下手为强，请恁今晚3更时分率领全部人马到达我援军营寨，杀唐城一个措手不及，一败涂地。那是必然的。嘿，援军兵败回朝，老夫就以免战的名义上书万岁，可东海沿岸城池封送于大将军，另配白银1000万两，回赠老夫300万两。哎呀，他还想从中封一杯羹呢，他这个是一箭双雕啊，既除掉了政敌，又赚足了银子。这就叫老谋深算呐。老东西，狡猾狡猾的。小野君，回去告诉严嵩，成交。大将军，严嵩一再交代，让您给他立个字据，写明回赠300万两。快跑地来不成？他怕是口说无凭啊。嗯，房子小姐，北燕伺候。嘿。小野君，大将军，再问个收银吧。嗯，他们中国人办事真的是麻烦。嗯，大将军告辞，房子小姐，再会。小野君，回应要多加小心。嘿。我正在为战事，不知所说。
帅将士驾进巡哨，乐儿唱，弦儿多，四爷静悄悄，千尺钟通通出营，我知晓，来一个守株待兔，莫让他逃。有人闪躲一旁，是。杜将军，是我啊，自己人。禀元帅，是先行。见过元帅。深夜垂杨哪里去了？奉了监军之命前去刺探敌情。为何不禀报本帅？监军差遣，怎敢不遵？那好，我来问你，敌人戒备如何呀？戒备森严，可曾还金城中？微臣秦世主，没有想到吧，你的行踪已经被我暗中发现。元帅命我前去刺探军情，怎奈东海城门口倭寇严加盘查，难以入内。此时却见你对着倭寇一阵耳语，就被带进城去，怎说没有进城？你看错人了，休要狡辩！你是内鬼，你是奸计！哈哈哈哈哈哈！不错，我就是大东阳武士萧野。今晚三更时分，我大东阳武士前来偷袭唐城，你们就要全军覆没，我劝你赶快投降吧！呸！我芝麻官生就的是硬骨头，绝不会投敌卖国。拿下！好！搜身！好！老严嵩啊，老严嵩，为了个人的仇恨以及的私利，就去做卖国贼、大内奸，你是真卑鄙、真无耻啊！把小爷压下去！安！啊！逃还杜将军！元帅。让大军撤出烟袋，四面埋伏，留下空营，但等倭寇进入，倭军反扑，来他个瓮中捉鳖，一网打尽。我本当怒火万丈，却化作襄阳，不怕你的嘴巴硬，里面要你见阳光，这么小官干得硬仗，我要把倭寇一扫光，你们死去灭亡啊！
元帅，我口一配。好，众将观旨。有。大起德胜窟，班师换